讲啥嘿？你有一个爱人，哪有啊？到底有也无？无影啦。有著照实认。嘿，啥人看到的？不免害著阮，半疑半相信，听着这款话，叫心头壳眩。讲啥？你有一个爱人，都无影嘛？若是无这款，一定无的。怎有讲这真？别人讲的袂真啦。讲你去散步，双双带做阵，互阮听一个每暗袂安眠。你有一个爱人，半个嘛无，是实也是虚，我手抓好，着讲无要紧，冤枉的啦。阮也甘愿受，不敢来乱想，这款的运命，害阮像失神。